小囧熊，小囧熊英文儿歌，宝宝从这里爱上英语。Drive my car. Drive 开车 Car 汽车 Red 红色 Red is the color of my car. 我的车是红色的。小囧熊，宝宝小贴士：不能用饮料代替开水。奶油宝宝和企鹅船长他们这是怎么了？都是过度饮用饮料惹的祸。大部分的宝宝们都不爱白开水的平淡无味，相比之下，汽水、可乐等碳酸饮料或咖啡等饮品理所当然地成为了白开水的最佳替代者。但是这些饮料中所含的咖啡因往往会影响我们的脏腑器官的发育，有的宝宝过度饮用饮料，导致牙齿脱落、肥胖等等的情况，对我们的身体百害无一利。所以宝宝们以后要多喝开水，少喝饮料哦。